今天我们一起测试一下 Neo 这款无人机使用手机收音的效果到底怎么样。好，起飞，现在咱们操作了起飞啊。现在的飞机已经飞到那边了，然后我们来试一下这个声音。你们现在听到的都是使用 iPhone 16 Pro 正在录制的声音。然后我想说，其实这个 iPhone 16 Pro 的收音效果非常棒啊，我也能很清楚的听到这个噪音。我不知道在实际过程中能不能听到这个噪音啊，所以我们一会儿来感受一下。因为这边会有火车经过，我们可以拍一下这个火车，但今天风还是比较大的，所以你们可以感受一下。然后我们可以再升高一点啊，再升高一点，看看达到最高的高度能不能有收音的效果。咱们在火车来的时候可以试一下它的这个收音效果。火车正在经过了，所以你们可以听一下高铁经过的时候，你们能听到这个收音吗？依然使用 iPhone 16 Pro， 然后这个收音效果可以整体感受一下，这个就是有特别大的噪音的时候。其实噪音跟那个没有关系，因为噪音的话是手机在这个位置收音的啊。还可以再上升。今天风还是有点大的，我们可以左右转一下，把镜头稍微。我发现 Neo 在上面的这个曝光也不是那么的好啊，就是太阳比较大的地方还是挺过曝的。哇，这个画面我感觉好美啊，不知道它能不能把这个画质给拍出来啊。就这个感觉真的很好，绿油油的，然后有火车，有高楼，蓝天，没有白云。今天就你们可以感受一下嘛，这个收音效果到底怎么样。好，那我们现在呢就是把它放下来，对着人，就是它很近的距离，我们试一下这个收音效果到底怎么样，然后把它给放下来，下降。其实它这个下降速度和上升速度都比较慢啊，都相对比较慢。左转，左移，右转。现在这个位置呢就在眼前啊，大家可以感受一下用 iPhone 16 Pro 录制的声音会是什么样子的。它就在眼前，然后很吵啊，这个嗡嗡嗡的声音很吵，所以你们可以整体感受一下。其实你们可以看到上面的这个麦克风呢也是正在进行收音的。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它所有的收音效果都是在文件里面去找到啊，并不是在这个机身本身拍摄视频上面，是要到里面去找到这个配音文件，然后再给它配上去才可以的。好，那我们现在下降啊。